独家野生科有轮奶液，是止馋新婚期喷韵味。37岁歌手柯有伦去年11月跟交往二年多的圈外女友端娥朵拉登记结婚，他脱离光棍后去年底在福斯原创影集《缘分》黑天鹅的记者会上被问及外传他是奉子求婚，他语录玄机地说还没快了。14日晚间，苹果在双城实业独家直击，他牵住老婆奶夜市，小俩口都穿着棉 T 球棒，脚踏平底运动鞋，朵拉脚步缓慢，飘散淡淡幸福韵味。席间柯有伦轻抚老婆的杯，似乎在叮咛他别吃太急。餐后朵拉轻勾柯有伦的手臂，结束这短暂的双人约会。柯有伦夫妻14日晚间被吃宵夜的苹果记者在夜市巧遇，已婚的二人没有戴上口罩遮掩，尽管被不少民众认出，仍大方牵手晒爱。柯有伦十指紧扣着爱妻，脸上洋溢幸福的甜笑。不久，二人坐在路边摊贩的椅子上，点了萝卜汤和甜不辣。柯有伦大口将美食吞下，一旁娇妻则是优雅地细嚼慢咽。夜市第一摊结束后，疑似怀孕的柯太太似乎是肚子中多了一个小宝贝，胃口还算不错。柯有伦又牵住老婆走到丁香豆花店，夫妻俩点了一碗豆花加汤圆共食，他吃到一半忍不住轻抚老婆的杯，享用完同伴美食后，柯有伦霸气勾住老婆的香肩，随后夫妻俩消失在夜色尽头。经纪人昨表示，柯有伦老婆目前没有怀孕，柯有伦将在今年四月前将赶拍三部电影及一部福斯影集，之后小俩口才会归华海外蜜月。据了解，柯有伦夫妇三月底将在香港举办婚宴，而柯太太的手工定制婚纱正在台湾赶工缝制中。